昨天台视晚间新闻，猪也听得懂人类的音乐吗？比利时一位猪农意外发现，小猪在听到儿子唱歌的时候，不但竖起耳朵，还会兴奋地摇尾巴。实验过后更发现，小猪在聆听不同种类的音乐时，疑似还会出现不同的行为。据说小猪听轻快舞曲的时候会扭腰摆臀，而音乐是不是真的会影响猪的行为？现在科学家也展开研究。听着轻柔的摇篮曲，小猪看起来渐渐有了睡意，最后趴在彼此身上进入梦乡。换成轻快的舞曲，小猪则是扭腰摆臀，到处啪啪走，看起来活力十足。Most success is the frolic dance music. That begins act up the whistle, and soms als act een beetje heviger is, dan gaan ze zelfs echt rond dansen en dartelen. En rockmuziek, dat is te hevig. 比利时这座牧场会放音乐给小猪听。原来猪农帕斯曼的儿子有一天在猪圈唱歌，没想到小猪都竖起耳朵，兴奋摇尾巴。帕斯曼实验过后发现，小猪聆听不同种类的音乐，一次会出现不同的行为。比如说播放轻快的舞曲，小猪就会开始摇尾巴。这项发现引起部分科学家的注意。Without a doubt, an effect of specific noises on animals. It's really possible that music can have the same effect. 科学家最近展开研究，音乐是不是真的会影响猪的行为？而这项研究也获得欧盟跟比利时政府赞助。研究的结果预计在今年底出炉，希望能够透过适当的音乐，让小猪活得更健康快乐，进而提升猪肉的肉质。林悠人编译。